国粹精髓为您悉心传授，修身养性，指引健康人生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功夫者和泰安蛟龙武馆联合冠名的形意拳教程。我是本期的主讲。我们来普及一个概念，就是内门和外门的概念。举个例子呢，我举出左手来，正对着镜头的这个手，在这一侧，我手的这一侧，就是靠近我身体的这一侧，这叫内门。在我外侧，这个叫外门。它是一个怎么说呢？我们有两个针对性的训练，在站三体式的过程中，大家可以在打劈拳的过程中，大家可以尝试去训练一下。我和小伙伴两个人准备姿势站好。那么首先呢，我们练一个内门的格挡。内门是比较好格挡的。当对方出前手拳进攻我的时候，我调到这个位置，两个手对着中线。但是呢，有的朋友说，我调到这个位置，对方不就可以很轻易的打我了吗？那么恰恰相反，我们通过这样的一个位置，到了这个位置之后，实际上我们是很容易进攻他的，他是很不容易进攻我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只要一进攻，是使这整个的周身的力量，对方稍微伸出一个拳头格挡，我只要是进攻他的话，我是用我整个的膀胯的力量去进行攻击，他不容易挡住。而且我只要到了这个位置，我这个手还可以进攻他。所以呢，在内门，只要是大家按照我们的三体式战法，手在中线上，那么都是很沾光的。第一个练习，对方出前手拳进攻，到这个位置，这个可以击打他，这个可以击打他。然后呢，这是做第一个动作。即使对方打我的话，第一，我们这个手在防护；那么第二呢，对方打我的话，我们这个手还可以继续的进攻。所以这是保持三体式的一个好处，在我们的套路里叫做击步穿掌，击步穿掌啊。然后这是左手的内门。下面呢，当对方打右拳的时候，这也叫这对于我的这个手来说是外门的啊。那么我做错动作了，我换一个动作啊。对方冲我打右手的时候，这样我用我的手朝我的内侧去格挡他，格挡出来，还是保持一个三体式的架势。再做一遍啊，对方打我的时候，做一个这个。然后呢，如果对方打拳进攻我的话，第一，我的这个前手是指着对方的，我可以近身。对方前手打我的话，我第一个我的前拳可以击打他，然后第二呢，因为我的这个手在这闲着呢，对方打我的话，我这个手依然可以进攻。所以只要是保持好我们一个中线的这样的一个理论的话，这个思路的话，都是很沾光的啊。至少两个手放在中线上是很沾光的。经常的就可以出现反正对方不容易打到我。这是针对呢两个内门的一个防卫方法。咱们再复习一遍，大家回去之后不要混乱。当对方打我的话，前手的话，第一，在这个位置养成一个习惯，1、2这样的一个习惯，再来一遍啊。1在这儿，这个手偏离中线了，这个手就要在中线上，然后这个手还可以继续的扫击。第二个呢是当对方打右拳的时候，我的内门在这儿，内门在这儿，用这个手去防好我的内门，然后实际上就把它所谓的内外，就是把它偏离我的中线，它就到了外缘了，我的内门就守好了。这是两个针对从内侧接手的，都是从这个内侧接手的。下面呢，我们来普及一下外门的一个知识。当我们两个准备姿势站好之后，如果我们从外门击打的话，一般会出现什么样的情况呢？对方主动进攻的话，我需要两个手才能把它隔到外面，就是隔到这个位置。对方打拳，我需要两个手才能把它打到外面去。这也是咱们套路中后手为什么老是回拉，实际上就是对方打拳回拉，就是通过这样的一种方法，这是他的一个外门。他这样呢，其实难度是比较高的，因为对方两个人真正的在实战中，这个速度都是非常快的，不容易做到。但是咱们讲一讲这个原理，它容易在主动进攻中出现，咱们等一会儿再讲啊。然后呢，再针对右手这个外门啊，这个外门都是从外侧防守。咱们再做一遍，回去之后呢，大家配合着小伙伴做一下这个动作啊。对方打拳前手，这是一个；对方打后手，这是一个。所以呢，掌握了这两种方法，就无疑就能够应对大部分的一个进攻啊，然后呢，实际上外门的一个接手方法，更多的出现于主动进攻当中。当我们两个人站好准备姿势，我主动进攻的话，我如果打击对方，对方一般会挡。这个时候他一挡我就出现外门了。对方一般来说他是不愿意让我打到他的脸的，他这个防守会很使劲，他整个身体就掉进去。所以这就是咱们那个钻拳的一个这个叫
叫闪电手的一个应用方法。但是注意做闪电手呢，两个人准备姿势站好，一定不能用手去拉对方进肘，变棒进肘，变棒。对，我如果用手去拉的话，对方直接就把我给打潮了，直接打晕了。所以呢，我们在做闪电手这个动作，第一，这个动作要真，对方才会使劲儿；第二呢，我们做的时候实际上是朝侧朝前，不要朝一边儿，一低手，朝侧朝前。对方如果绑的话，对方往前绑，他整个人是站不住的，我们压着他的脸就打过去了。所以呢，在主动进攻中比较容易出现。另外呢，针对后手的外门也是，当我主动进攻他的时候，这个时候他就出现外门了，我的这个手在他的手的外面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其实这个动作也是三体式，我们只需要一变，还是一个专权的这个闪电手。当对方进攻的时候，我主动进攻他的时候，这就能打击进去。所以这是咱们做套路里应用的一个动作的一个讲解的方法。这就是普及一下内门和外门。大家回去之后呢，我们总结一下，有一个配合的小训练。当对方第一个是内门的，咱们再重复一遍。当对方打前手直拳的时候，这是内门的，这个手一定要在中线上。然后对方打那个手的时候，在这儿，这是两个针对内侧的一个防守。然后呢，针对外侧，对方打拳用这个手，对方再打那个拳的话，用这个手。这是我们针对内外门的一个训练。练了这个训练之后呢，可能对于这个进攻和防守就掌握的比较好了。感谢各位。我们首先呢讲一下外门。当我们两个人进行这个做动作的时候，对方打前手拳，我们要横开这个身体把它拨开，然后对方再打后手，2再打前手，3再打后手，4。通过这样一种交叉训练的方式，我们做一下慢的动作啊。通过这种交叉训练的方式，对方打前手的时候，我第一用后手把他的方向拍开，尽量的是用后手去格挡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如果用前手格挡的话，对方打拳尽量的是用前手。如果我不做好形意拳的要求，对方很容易另一个拳就打到我，甚至他会出现假动作。前手晃我一下，我去挡，对方打后手，嘣就被打晕了。所以尽量的是使用后手防守。当我们在进行训练的时候，对方打拳的时候，后手给他拨开方向，但这个时候他还可以进肘，所以我们要前手给他再改变一下方向。再来一遍啊！1好，然后这个时候呢，实际上你的手就已经放在中线上了。那么对方打拳，无论是内侧外侧，无论是对方从内侧外侧，他从外侧打的话，你直接扬手就可以；如果他从内侧的话，我们直接就合上就可以了。所以这个时候正好是到这个动作了。再来一遍啊！1打拳，1打拳，对方再打，2，就这样的一个交叉练习的一个动作，我们可以就套路中击鼓穿掌，两个人一进一退，这样进行演练。另外一个呢是针对内门的，内门呢我们叫砸式锤弄的一个动作，实际上就是两个手放在中线上去格挡对方的拳。对方冲我打前拳的话，挡开，然后对方再打后拳，两个手挡开，对方再打前拳，再打后拳，两个手不断的进行内门的一个格挡。所以大家回去之后可以做一下这样的一个训练。